妹子，不是吧？咱俩在毕业了，没事，帮一下学妹。不是，爸，没事。那你想帮哪个？你先去，那我想啊。你去吧，我去。我操，你是真敢呀！幸好他没有帮穿裙子的男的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新来的吗？你是在找不是吗？ 我带你去吧，我刚好在这个地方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带你去嘛，我带你去嘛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在这边，在这边。没想到自己真的成功迈出了第一步，心里真的很紧张。你是哪个系的呀？我是舞蹈系的。哦，那还挺巧的哈。我是那个摄影系的，有机会可以一起合作拍拍照片什么的。我看你还蛮漂亮的。 啊，马上就到了，再照一个圈子。为了多待一会儿，故意绕了一个圈。那个，你办那个校园卡了吗？我还没有。要不我待会儿帮你带你去办一下那个校园卡吧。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还好了还好。我也就是顺手的事儿，啊，我离这边还蛮近的。 成功为后面做好了铺垫，我也越来越激动。行，那你先上去，我在这边等你去办一下那个证吧。好，真的很担心他会不会一去不回。和室友打赌搭讪学妹，结果没想到真的成功。你好，你是在找苏少吗？ 我带你去吧，要不然一会儿带你去办校园卡吧。太麻烦了，不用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离这边还蛮近的。啊，没事。还约好的学妹一起办校园卡，送到楼下的时候真的很担心，学妹一去不复返，结果没想到学妹真的来找我。他们可能下班有点早，要不今天晚上我带你出去。 我还知道这附近蛮多。没事，应该。你走吧。谢谢学长了。你晚上想吃什么？我都可以，听你的吧。好。今天谢谢学长。是。既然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王冷淡。啊？王冷淡。好的。你叫什么呀？我叫麋鹿。 还蛮好听的，反正你之后有什么事儿的话，就联系我就好了。然后我离这边还蛮近的。我到了，学长。好，那就送你到这儿了。今天谢谢你了，学长。改天请你吃饭。好，行，那你先上去吧。虽然很顺利，结果到了最后也没有好意思开口要联系方式，可能这次错过就会是永远。 我心之所向。